这里山清水秀，气候宜人，一望无际的清新碧绿，密密层层的柔嫩牧草，孕育珍贵的贵州白山羊，它吃的是中草药，喝的是矿泉水，生长在崇山峻岭间。《本草纲目》记载，羊肉能暖中补虚，补中益气。绿色生态下的沿河白山羊，更是羊中的极品，肉质香、嫩、爽、滑，是土家族人的最爱。沿河白山羊始终坚持绿色、生态、优质的要求，打造有机绿色的生态食品。中国白山羊之乡，沿河欢迎您。